大哥，饶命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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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大哥。 我，你疯了你！山下刚传来消息，王新美就在山下，着急就步呢。什么？看情势看好了，当然是他。王新美又还不认识，准备好了，一会儿听招呼，大家一起进去，尽我们最大的。老爸，站住！老爸，冷静点儿。
你撤出去吧。不，我哪儿都不去。又想耍什么花招？咱俩之间还用得着耍花招吗？嗯。你耍的花招还少吗？罗马先生，今天我们谈正事儿，你能先让一下吗？王司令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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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王司令。好啊。你们都是我的老部下，还有
国人会在这种场合无动于衷。龙马热血沸腾了。龙马，我知道今天你要是出手，王金美在山下召集那么多人马，究竟是不是来攻打红柳树？我很快就知道了，不用你瞎操心。白水，我召集弟兄们下山围住王金美，往死里打，你在山上看家。哎哎，大哥大哥，万万使不得，这双喜的底细啊还没查清楚，您就贸然下山，万一双喜勾结的人啊趁虚而入，你让白水姐姐怎么办呢？你看你看，我刚要说打王七美，小苹果你就沉不住气了是不是？不是，行了行了，我一听你俩这笔糊涂账我就来气。黑山，你就带人下山去咬住王七美，我就留在这看家跟小苹果一起审双喜，就这么办。当家的，你怎么不帮我说话呀？我这不正想着呢吗？你不是高参吗？嘿，自己想。说是王七美在山下召集旧部，搞了个誓师大会，说是要打日本人。打日本人？那昨晚上攻山的不是他们？不是。哎呦，那就太好了，那大哥就不用去攻打老爷了。王七美回九安得路过我这儿，我去阻击他们。哎，大哥，我怎么没弄明白啊？攻山的不是老爷，您为什么还要去打他呀？攻山的不是你家老爷，可杀我爹的是他，他非死不可。可是王老爷要打日本人，他是好样的，大哥您也是好样的呀，咱们都是中国人。这种关键时刻怎么能窝里斗、自相残杀呢？咱们应该合起手来对付日本人才行啊！等杀了王七美，老子去打日本人。你，再审审双喜他们。大哥，你要下山是吧？我跟你一起去吧。不行。不。给我看看小苹果，哪儿都不许去。是。
小苹果说的对，如果昨天晚上攻山的真的是双喜勾结的外人，那这山上还真不能不留人。哎呀，我只是带了些枪法好的，其他人是增援的。我抽个篓子打个黑枪，结果了王喜美就是。那你这次下山一定要当心啊。放心吧，你也别让外人攻上来。行了，回去吧。那我回去了。哎，兄弟们，出发！黑山大哥，把这个奸细给我抓回去，再跑的话就开枪。是。不是，我不是奸细，大哥，你就让我下山吧。我不是，大哥，我不是奸细，大哥。走。放开我！一直跟在咱后头，我知道。这小子不死心，想随时下手。兴许吧，不过也许有别的可能啊。别的可能？这小子还想干。西北方向，手榴弹，大雷，别！在老子的地方学老子人手榴弹，弟兄们，手榴弹！
多人，下死手。我们说好的中国人，不打中国人的。什么龙马白马黑马的，老子是黑山。老爷，原来是黑山把我们包围了。黑山怎么办？管不管，再不动手王七妹就让人杀了。王七妹还不能死。王七妹，虎克已经给你挖好了，你就别走了，就留在红柳书房。谁敢开枪，你们当家的就没了。都别管我，朝王七妹打，一口气打死他，快去！谁敢乱来？多谢你给我个面子，龙马兄。有个问题我想请教你，王七美这杀父之仇，你打算放多久？说快很快。如果他王七美是耍花招，根本就不想杀日本人，或者说，他压根儿就是一汉奸，那手起刀落，立马就收拾他。可是如果他真的是抗日大英雄，那就很难说多久了。如果有一天他死在小鬼子的手上，那咱的仇不就报不了了？你说的对呀，不能让王七美死在日本人手里。那怎么着，你还守护着他？还真没想过这事儿。既然你今天那么提出来了，就按你说的办。你打算给你的杀父仇人当保镖？差不多这意思吧。总之一点，不能让他死在鬼子手里。龙马兄，我相信你，你救我的命，今天又有不杀之恩，咱俩过去的恩怨都一笔勾销，我愿意交你这个朋友。黑山兄弟，我也愿意交你这个朋友。老爷，您说黑山好不容易得手了又撤了，这说不通啊。是啊，说不通啊。一直跟着咱们，刚才打得这么激烈，他居然没有趁火打劫，还不错。他一个飞贼有天大的本事，哼，枪林弹雨他也得躲开。老爷，这不没事了，他在上头盯着我们呢。不管怎么说，死里逃生总是好事啊。从今天起，我王七美这条命得换他十条小鬼子的命。老爷，您客气了，您出马何止十个鬼子？小苹果，这个龙马说的对。王七美果然是去打日本人了，我错怪你了，给你赔个不是。什么赔个不是啊？当时你怎么说人家小苹果的？他可是帮你找出内奸的人。好妹妹，你可以问你黑山大哥提要求。啊，对对对，你想要什么，我和白水都给你弄来。
要下山。这个不行。你这人说话怎么跟放屁似的？刚说的话就不算数了啊？妹妹，你现在就要走吗？对，我要下山杀个人。你要杀谁？九安警察局局长燕飞。这事包在我身上，我带两个兄弟下山给你把这事办了。可我还有别的事儿。你有什么事儿尽管说。我有急事要告诉王老爷，要是晚了就来不及了。这下不能怪我了吧？这小苹果是三句话不离本行，他就是个奸细，而且是个死心塌地的奸细。还是先问清楚了再说，你别火急火燎的。他一提到王七美，我就压不住火。他左一个老爷，右一个老爷，我要不是看他省出了双喜，揪出了三郎神，我早对他不客气了。好了好了，那红柳树欠小苹果的，那个叫燕飞的，你还杀不杀？杀。一定得杀，说了就得办。但是有一点，小苹果不能下山。如果小苹果下了山，跟王启美联系上，咱们红柳树就半点秘密都没有了。我也是这么想的，不能让他下山。这小苹果的脑子这么好使，他可是咱红柳树的智多星，更别说我打从心底里喜欢他了，我可舍不得让他下山。对，你说的没错。既然王启美选他做卧底，他身上肯定有过人的本领，现在好了，都归咱们用了。嗯，回头我去跟他说说。哎呀，这山上也没啥可留恋的，不就是一个叫龙马的吗？我看那小子多半也是个负心汉，早就把小苹果给忘了。什么？龙马？对啊。这么说，龙马是王七美的儿子，王天成。对，燕飞把他们父子俩都给骗了。一开始，燕飞让龙马冒充王天成，其实就是让龙马冒充他自己，回王家骗他亲爹亲妈，好为燕飞偷取一笔珍宝。后来阴谋暴露，燕飞又挑拨他们父子互相仇恨，自相残杀。我跟我哥偷听了燕飞的秘密，我们千方百计的要把这个秘密告诉给龙马和王老爷，可是没有想到，我们秘密没有通知成，我哥哥却让燕飞给杀死了。好妹妹，不哭了啊。小苹果，你别着急，这个仇咱们一定得报。怪不得你那么急的下山要通知王七美，原来是事关龙马的身世。这个身世还关系到他们父子俩的性命啊！要是再被燕飞骗下去，那就真的会发生骨肉相残的惨案了。可是王家人受了燕飞的骗，没有一个人相信我的话，就连龙马都不信。小苹果本来跟龙马感情非常好，可就是让这个燕飞一步一步的挑拨离间，硬是给活生生的拆散了。照这么说，小苹果就更不能下山了。为什么？你想让他们父子俩斗得你死我活吗？说了有可能你不信，王新美和龙马最近这几年是不可能再打起来了，他俩打算放下仇恨，一致对外，一起去打日本人。那也得告诉他们身世啊，一家人不就能团聚了吗？他们有一天团聚了，但是你有没有想过，如果有一天他们团聚了，那龙马该怎么办？那你就是他的杀父仇人，他就会和你现在一样，满脑子都是杀你。龙马的功夫实在太可怕了，我不是怕死，
我是想交这个朋友。那小苹果那边你怎么跟他说呀？小苹果那边只能实话实说。燕飞那边我去杀他，有一天我提着人头来见小苹果，咱把小苹果留在山上，以后管他像亲妹妹一样对待。千万当心，早点回来。小苹果，王启美和龙马近几年是不会打起来了，我不会骗你，要不然我不得好死。大哥别这么说，我信任您，多谢大哥替我去报仇，多谢黑山大哥。我走了。自黑山下山，不管多少天，我都是在这个坡上等着他。我求老天爷保佑我的黑山，可我又不是不知道，黑山在山底下干的都是杀人越货的事儿。老天爷该保佑的都是那些被杀被抢的人，而不是行凶的黑山。可是有什么办法呢？我爱上的就是这么一个凶神恶煞的男人，每次我都希望我只要一闭上眼睛，黑山就能出现在我的面前，我就不用受那么多天的煎熬。姐别哭了。哎，大哥又回来了。臭丫头。白水，白水，我改主意了。你怎么回来了？咱不能说话不算数啊，不是说好了杀燕飞吗？你可不能做缩头乌龟。燕飞当然要杀，我是想带上小苹果。带我一起去？真的？真的。龙马应该知道他亲爹是谁。这个世界上除了你小苹果，还有谁告诉他最合适？好。可是龙马要是知道老爷是他亲爹，大哥就不用找老爷报仇了吧？你都听见了，王老爷杀了您的父亲，您要找老爷报杀父之仇，我都听到了。我想交龙马这个朋友，交朋友总该有个朋友的样子，我不敢瞒着他的身世，那样太不仗义，不然我配不上龙马这样的朋友，更配不上有白水这样的媳妇儿。走吧，我们一起下山。走。前面不能去了，前面没路了。怎么了？三郎声打上来了。不是三郎声，是小日本。小日本，这么快就来了？咱们在山上不知道，山下已经大乱了。太快了吧！听说小日本打垮了29军，占领了北平和天津。咱们中国军队在上海淞沪又打了败仗，南京也没了。这不，小鬼子从这边一直打过来了。这九安城处于交通要道，小日本肯定会先去九安城。白水姐说的没错。九安城已经给鬼子围上了，围上了，围了三天了，水泄不通，一个人都出不来。城里有肖团长一个团，还有王启美招的800个弟兄，可是城外鬼子的军营是一眼都望不到头，也不知道他们能坚持到什么时候。小苹果，你听我一句，别去。不行，九安城他们都在那儿呢，老爷太太西曼还有龙马。九安城真的去不得，现在城里往城外打，城外往城里打，两边都拼了命，你往哪儿钻呢？就是你能钻得进去，那日本人不早就钻进去了吗？干什么还要围城？子弹不长眼，炮火不长眼，
等你还没有见到龙马，你自己就先报销了。哎呦！眼下这兵荒马乱的，得先想办法活下来。只有活下来了，才能看以后的事情。你这么聪明的一个姑娘，还想不明白这个道理吗？老天爷保佑我，一定要让他们度过这个难关。一定要注意北门，还有东北角，这是我们的薄弱环节，一定要严防死守。还有这儿，王团长，王老先生来送粮食了。夜色，谁的心是铁的？在蓝蓝的水中淬火，在磨练中坚韧，任性着
将自己划破。如果有一天我把你忘了，请你不要难过，那是我痛得无法忍耐了。回到最初相见的你我，只想